这么大过了呀？这还去医院看看吧。Day 2。哎，这要是还能够小体飞到造成的，贴了就行了。还有一次啊，刚头你家孩子憋到底肿的也挺大呀，都快肚子了，那么大窟吗？我这儿这一条一块切了。哎呦，这谁开灯这？好像白头发灯啊这。哎，不是干什么人？你听我说，知道？哎，别。哎，我也得切，你好歹留一个，我就我一个不影响了，都要留情啊。我在里边也能坐着，还干什么呀？对吧？这都切了，对孩子不会有啥影响吗？这3、2月的颗粒可能有点大点，过了以后一点毛病没有。